We want to send an unmistakable message, though. 美国总统拜登星期二2月22日切断了俄罗斯政府的国际融资渠道，并对两间大型银行实施制裁。拜登宣布，俄罗斯对乌克兰采取的行动公然违反了国际法。在该地区为可能与俄罗斯的对抗做紧张准备之际，拜登还下令将一些住欧洲其他地方的美国陆军部队和空中支援调往更加靠近俄罗斯边界的地方。拜登在白宫发表的简短讲话中说，俄罗斯总统普京星期一晚间下令派兵越境进入乌克兰东部的鲁金斯克和顿涅茨克地区，这个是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的开始。普京在下令派兵前几个钟头还宣布这两处地区是独立国家，不再是乌克兰的一部分。拜登措辞尖锐地质问说，普京以为哪个能够以主的名义给他这样的权利呢？在属于他的邻国的领土宣布成立两个新的国家？这位美国领导人说，他的制裁将会切断俄罗斯从西方筹集资金的来源。他还誓言，如果俄军进一步向西侵入乌克兰，俄罗斯将会付出更加大的代价，也就是受到更为严厉的制裁。星期二宣布的制裁目标包括普京小圈子内的三位男子，联邦安全局局长亚历山大·博尔特尼科夫、普京办公室高官谢尔盖·基里延科和普罗姆斯维亚兹银行董事长彼得·弗拉德科夫。